听一下这个电机的声音。骑得好好的，但突然间就来了个这个像刹车一样，但是没有刹车，也不是刹车断电的问题，感觉好像是电机这边象限的问题。拆开检查，也没有发现这个电机这边象限烧掉的痕迹，没有任何问题，线路都是好的。现在检查一下电机的护耳，来回转动电机，护耳有5伏到0伏的来回的跳动，没有问题。检查第二个护耳，第二个护耳也没有问题。一共3个，还剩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也是没有问题。凭感觉来说，这个声音好像是电机的象限接触不好，但是象限没有任何问题。检查其他线路也没有找到问题。最后把这个防盗器和控制器给它拔开，看一下是不是防盗器的问题。现在给它装上去试一下，也没其他检查也没找到什么问题。在这里空载情况下转动也是正常的。现在去试一下，看这个问题有没有解决。还是有这个问题，不过声音好像没有那么大了。现在我感觉应该是把电机拆开看一下，电机里边会不会是有进水。现在拆开看一下电机里边是不是有问题。现在电机拿掉了，给这个电机现在打开看一下，电机里边是什么情况。把这个螺丝全部拆掉，现在把它磕一下，磕开。电机现在打开了，里边并没有进水，里边非常的干净，一点水也没有。看来这个电机也没有问题。有没有人知道这个车是什么问题？评论区来讨论一下。